有称平，时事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。第五阴机中不宁，三生四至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必异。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罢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生此忍力？宗义通，说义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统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肃然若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忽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慧。学人不了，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
顿助吾生之见立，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，正法雷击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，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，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无灵觉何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物崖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直莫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，大师门开无庸塞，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惶惑，见法传立中子，明明佛赐潮汐室，第一家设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，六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，悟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。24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远期邪见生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门，旃檀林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没人情，有一不觉直须真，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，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考书寻经论，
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土自困，却被如来苦喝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邓觉虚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，种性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实解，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真得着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勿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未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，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银沙，玻璃银光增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最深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浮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纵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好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中去。浑圆古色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。
香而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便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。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时后，后在口在口四口口六口七口八口九口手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佩仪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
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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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今晚学习导读到这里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